上次投机，这次投苹果，下次投什么？每天在外边给我惹事，还让我帮你擦屁股，能不能长点心？跑20圈，200个俯卧撑。没完了是吧？嘀咕什么呢？好的，师傅。生带到家里了。好的，师傅。哥，小童，你怎么来了？不去上课？啊，周末来看看哥哥嘛。哎，我看不是光看我吧？我想吃你们食堂的麻辣龙虾了。走，哥带你吃去。给你。石头。石头。石头。教室有贼，快去教室看看！快！东西交出来。白帆，3年不见，陈教官还是这么的老当益壮呀。说你的狗链子断了，怎么把你放出来了？第1天入职，陈教官，不是江副总就让我立了这么大的功，我还真是感恩戴德呀。少想抓我，你把脖子伸过来，先让我摸摸到。狂风训练营并不只有你陈家川。3年不见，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呀。3年了，还真是恶习不改啊。他们要是知道你来紫金集团是为了做卧底，你觉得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你觉得他们会相信你这个小保安，还是相信我这个副总？里面有动静，快来！小总，您怎么在这儿？从警报响到现在已经过去5分钟了，为什么才找到这儿？都干什么去的？紫金集团招的都是什么一堆垃圾保安，还不走？
还不赶紧去查？是。小童的死和紫金集团脱不了干系，卧底3年，查出真相就靠他了。江震，一个人多无聊呀，我来陪你，这场游戏才够好玩。全球顶尖技术的紫晶集团开发的超控2号芯片，攻克了无人驾驶领域无法解决的技术难题。正在研发的超控3号进行了整体升级，将继续站在科技发展的最前端。大小姐此次回国，携带着破解公司超控3号芯片的密钥，但在来公司的路上神秘失踪，车上只留下了大小姐的贴身衣物。芯片刚被盗，检索不能再有差错了。如果找不到大小姐，就启动不了超控3号。让穆总给我们拿个主意吧。我花钱请你们来，是让你们给我解决问题，不是让你们给我出难题的。江总，不说几句吗？白帆为什么要来抢芯片？看来现在只有先找到大小姐，才能占先手呢。现在当务之急是找到大小姐。江总，这件事情我会处理的，别节外生枝。江总，可是说的不够清楚吗？一个守门的狗也想做农家的主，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公司改姓江了呢。哟，3少来的正好，要不然您坐我的位置，替农家守守门。你，行，我不和你说这些。我姐姐呢，没准只是去朋友家玩了呢，犯不着急3火4的。哦，还是某些人不希望大小姐回来。你什么意思？我哥是瘫了，没死。你要想上位，还得再等等。苍南啊，你要是走路走累了，就坐下歇一会儿吧。前任大嫂，公司再怎么说也有我的份儿，我可不能让他当了大哥的家。江副总的能力毋庸置疑，但总是孤军奋战，难免劳心劳力。不如我给你找一个帮手，让你更省心省力些。昨天晚上我遇到一些意外，多亏了白帆，我看他身手不错，正好公司最近也缺人，让他来给你当个帮手。安保队长白帆前来报道。多一个人就是多一份累赘。我看江副总是不相信我，还是不相信穆总的眼光呀？好了，现在的紧急任务是找到大小姐，开启超控3号计划。你放心，大小姐我一定带回来。要是带不回来呢？肯定能带回来。敢赌吗？好啊，必须赌。要是带不回来的话，怎么办？要是带不回来的话，我这个副总让你来当。一言为定。小七，帮我查一下大小姐失踪的线索，1个小时之后老地方见。穆总的意思是，你我一起行动。不需要。穆总给我的用车权限。这位驾驶已启动。
下，放下！我才放不了一点儿，这事你管不了。这是我跟他之间的个人恩怨，我在那好好潜伏，他非得追着我咬，我这不得跟你请到归案，是不是？你皮又痒了是吧？脾气咋这么大？一点都不可爱了，是不是？那是我的咖啡。女的，来，神经病！神经病！光盘呢？想要呀？拿什么来换？我忘了提醒你了，没有我手上的光盘，你的那张也没什么用。是啊，没我手里这张光盘，你那张没有用。下车。这是妖姬？不是。别打脸，别打脸！哎，自己人。这是老子他妈是妖姬！原来你俩是一伙的。三少，三少，你怎么在这儿？竟敢打本少爷，我这就弄死你！哎，别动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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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杨震，你怎么可以扮三少呀？我什么时候办他了？明明就是你办的！闭嘴！一开始就说带车的就是个累赘，你让我闭嘴！给我闭嘴！哎，不是，怎么每一次都是你在捣乱呀？又给我下套！我没毛病，给你下套干什么？信不信我打你啊？动手动脚，你素质在哪呢？来动！赶紧带我去医院，要不然有你们好看的！哎呀上边点，上一点。这儿。对。现在查的怎么样了？我去大小姐最后消失的地方了，只发现了一台车。有人说看见过一个身高、外形和大小姐都很像的女孩，肯定是有人趁车抛锚把大小姐绑走了。大哥，你俩开小会呢？啥好东西啊？分享分享呗。跟你有什么关系啊？照顾好你家三少也得了。小气。我这江震，看你把三少给甩的。这时候要是有黄酒就好喽，这玩意儿专治跌打损伤。什么玩意儿？黄酒。黄酒，又从食堂偷的？什么食堂偷的？为了给你治腰伤，我可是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搞来的。这玩意儿专治跌打损伤，你忍着点，轻点儿，疼。这点疼忍不了。谁说忍不了？轻点，很轻呢，一惊一乍。还行，多来点。可惜没黄酒啊！三少，哇，你真重！江震，你到底会不会开车啊？该死的，让他给跑了！江震，你这个骗子！哎，三少，药。今天怎么那么倒霉？人没找着，腰给闪了，现在线索也丢了。三少，有我在，线索怎么会丢呢？线索查怎么样？这个地方我知道。三少说说。大小姐最后消失的地方就是这间酒吧。你是老板吗？是啊，怎么了？见过这个女孩没？没见过啊。老板，我们确实有急事。哎，我都说了没见过，就趁着这穷三样，还他妈的酒吧呢。大哥，我错了，大哥，我永远不知泰山，你大人有大量，少了我吧，大哥。说点我爱听的。怎么回事？能不能干？不能干滚蛋！我在这儿，大哥。别动手，把他绑好。
伤到了。您怎么了？我家妹妹走丢了，我就过来酒吧看看。那我在这儿呢，我在这儿。这几天来的人有没有他？有，我好像见过他。大哥，问清楚，就是2楼包间最里面那个包吗？必须在白饭之前找到大小姐。妹妹，好好陪陪哥啊！哎，真痛快！再来一杯，哎，继续喝。好，慢慢的啊。哟，又见面了。狗鼻子挺灵的，闻着味儿跟着我呢。队长教的好呀。看他们俩好奇怪啊！公共场合注意举止。没事的，妹妹，没事，我脸会更可爱。哎，操！给脸不要脸！你演谁呀？你是龙千阳，对吗？你聋啊？你知道我是谁吗？哎，你给我回来！大小姐呢？你没事吧？没事。别害怕，就一街道的。白帆，带着我的人去哪儿啊？什么叫你的人啊？我先找到的。什么叫你先找到？你凭你自己的良心说说，没有我，你能找到他吗？哎，你教我的，凡事总有个先来后到吧。你什么时候能找到？哪有你老谋深算啊？呀，你先转过去，先转过去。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碰我是什么？你每次跟我抢素质在哪呢？啊，碰这个人还有理什么意思？碰哎，还非得要不我们先走。高铁的城市冰封住秘密，时间的缝隙闪烁着悬疑。我和你穿行在真相或虚拟，冰天东风，氤氲几句。请问，你们是谁啊？江震
紫星集团主管安保的副总，负责接你回家。白帆，安保队长，未来的副总。谢谢你们救我，但是能不能别送我回农家？大家都在等你，他们很担心你。但如果我回去的后果是会死在他们手里，你们确定还要送我？反正高速也都在修路，上不去，今天也回不去了，找个地方歇会儿吧。你们3个是什么关系啊？一家3口。哦，难怪都这么漂亮。可是我们这里只有1间房间啊。不是你开玩笑吧？要不然我们换一家吧。好，没关系，现在是旅游旺季，你们进可以试试。咱们要不就住这儿？哎，我们先定的，我们先定的。把窗帘拉上。把窗帘拉上。坏了。江大哥，我换好了。大小姐，你不用紧张，等我们明天回去，一切都好了。你不需要害怕，他不是什么好东西。要是他敢欺负你呢，你就拿着这个刀捅死他。衣服还合身吗？拿刀干什么？刀也不是这么拿的。你要这样顶，这不划手吗？这你要拿着刀把顶着他，2个手。要是遇到江震这种人，你就捅他。夫人，一切顺利。大小姐我已经找到了，明天一早亲自给您送回去。哟，给谁打电话呢？关你屁事！你想要我手上的光盘，你最好还是对我客气。哎，白帆，我问你，你到底为什么来紫星集团？游戏人生嘛。陈家川，你这3年都干了些什么啊？搞不定的话，跟我说说呗，我帮帮你。天刚黑呀，怎么说上梦话了？不试试，怎么知道呀？你下去。凭什么？你在床上我睡不着。跟我什么关系？下去！哎！杯子给我。干什么？松手！松手！你干什么？拿过来！你们俩能不能小点声？陈家川，你为什么非得这么做？进来我！
小童，什么？对了，白帆呢？他去买早点了。我去取车，你收拾一下，马上出发。哎呦我去，三少，怎么是你啊？得罪！江真，你别得意，有人比我还会偷袭你呢。陈家川，你到底还要被他骗几次才够？大小姐，家还是要回的，相信我，我会护着你的。想骂就骂吧。白帆，该到了吧？应该快了。这就是大小姐，是白帆先找回来的，漂亮啊！为公司效劳。怎么是白帆？江副总呢？对呀，千雅，你受苦了。大嫂，长这么大了，既然是白帆先找到大小姐，那么公司决定……等等，白帆，抢功这种事情你做得很顺手啊。江副总，的确得感谢你帮了我忙，让我快一步的带回大小姐。感谢。你说实话，大小姐是谁找到的？千雅，他们两个谁先找到你的？白帆，你就不怕我把你赶出紫星集团吗？我可是在漆黑的地下车库帮助孤立无援的穆总抢回他至关重要的包呀！白帆，搞定一个女人就能把地位站稳啊！哎呦，真高尚啊！但我要是没查错的话，陈队长之所以能成为江副总，不也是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孤立无援的夫人和帅气的保镖？操控3号的计划始终都没有进展，那帮股东早就不乐意。虽然我和老农离婚了，但公司我还得替他守着。你说，紫金集团不会是出了内鬼吧？夫人，你这是有怀疑的对象吗？你是负责集团安全的副总，你就没发现什么可怀疑的人吗？如果那个人是你，我一定会很伤心，伤心的杀了你。阿珍，别忘了当初是你救的我，可现在你这里是什么？敢让我看吗？千雅，他们两个谁先找到你的？是他们两个一起找到我的。那既然是平局，咱们之前赌的不就是谁先带回来谁就胜？你不会是输不起吧？哎，
排队长，年纪轻轻，记性不太好。我当时说的是谁先找到大小姐，不是谁先把她带回来。穆总放心，大小姐我一定带回来。任家川，你不是我的对手。白帆，你什么意思？输了就是输了，这个位置我笑纳了。好了，人事变动的事之后再说。今天的首要目的是欢迎大小姐回家。技术部，明天带大小姐去公司刷密钥，操控3号的计划正式开始。阿振，你跟白帆之前认识吧？为什么每次见到他，你都那么沉不住气啊？我看不惯他。你对我的安排不满意吗？你知道的，我最在意的人只有你，你不会骗我吧？唐老板，这个时候你把他安在我身边，还要我配合吗？3少一心想夺权，那个姓白的，在你跟3少之间左右逢源，所以我才看不惯他。现在外面那2个，一个想抢你的职位，一个想抢我的地位。如果你还不跟我一心，我还能靠谁呢？夫人要是信不过我的话，就算了。那些股东一直对我重用你而颇有微词，如果我还不做些什么，他们怎么能放心啊？你放心，安保部还是你的，你的人永远都是我的。乖，去吧。和别的男人在一起，你很舒服。没有，我没有。穆总，现在都准备好了，只要大小姐的虹膜和 DNA 解锁，咱们就可以继续研发操控3号芯片了。雅雅，有密钥解锁计划。怎么回事？连大小姐的 DNA 也不好用？不知道啊。大嫂，我就说这浓清雅是假的。你的 DNA 连密钥都没办法解锁，你凭什么说你就是浓清雅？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你就是浓清雅？你要证据是吧？我6岁那年，你趁我洗澡，用烟头烫我的后背，这就是当年留下的疤。你对我做下的恶，你都忘了吗？少爷，少爷，我的腰！送医院，送医院。都过去了。雅雅，过来。大嫂，来，坐。
你大哥生病之前，就总念叨你们兄妹情深。这么多年过去了，虽然你是农家的私生女，但他也一直把你当异母同胞的亲妹妹，不然也不可能用你的 DNA 当密钥。他还托我好好照顾你。好久不见，大嫂给你准备了个礼物，你看看这条丝巾，你还记得吧？苍南小时候经常用丝巾和你玩，你带着他去看你大哥，他也一定会开心。公司现在不容易，大嫂一个人管不了这么多事，你也长大了，该替公司分担分担吧。从明天开始呢，你就来公司当个实习生吧。大哥，好久不见，你胡子长长了，该刮一刮了。放心，我会照顾好你的。只有一间办公室了，只能麻烦白副总、江队长将就一下了。副总监，那我就不客气了。啊，这感觉真好。白副总，您的背调有些问题，人力资源部已经请示了穆总，需要对您重新调查一下。是啊，我离职前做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给你写了一个背调。谢谢。不用谢。您的背调核查文件中说您之前就职于安宁公司，但网查并没有查到这间公司。陈家川，你到底想干什么？光盘和你滚回狂风。哦，对，朱莉，我好像写错了，是那个宁安公司。你回去让人力部再查一下。好。江总，什么事儿？穆总让我提醒您，尽快查出2级密钥的解锁方式。知道了，出去吧。江总，啊，刚才忘说了，穆总让白总跟您一起。出去。白总，又怎么了？人力资源部让我告诉白总一声，背调已经通过了。等等，怎么想人说？谁说谁赢还不一定呢？还有什么忘记说的吗？哦，没了没了，打扰了，注意照亮。江副总和白总为了争位置，在办公室就打起来了。他们2个互相牵制，这下你应该放心了吧？
平局，一块砍，谁也别瞒着谁。这人脸是谁啊？帮我印一下这个东西。实习生，我让你印的东西印好了没啊？怎么这么久啊？我正在弄，马上好。帮我接杯水，快点。好。怎么弄的？哎，我们公司是招不到人了吗？怎么什么货色都往公司招啊？就是啊，江副总，赶紧整顿一下人力资源部，什么阿猫阿狗都往公司里招。我说的是你。忘了介绍了，这位呢是我们董事长的妹妹，农千雅。以后如果你们犯了什么错，记得找她去领罚。是，大小姐，给我吧。我会尽快处理好我的工作的，没什么事，我先忙了。大小姐，劳烦您帮我们指导一下工作。坐。员工入职之前是需要一张好看的证件照的，我们亲自为你制作，给大小姐服务到家。刚才谢谢你们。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去忙了。记得给个5星好评。白发，人是我救的，怎么成谢谢你们了？别嫉妒了，你当我教官那会儿，我就想说你了，整天摆着张臭脸，谁见着你不躲着你跑啊？就你那副德行，投机取巧，背信弃义。下次我请你吃饭吧，白大哥。哪天请，我亲自去接你。刚刚还是你们，现在直接请你吃饭，那我算什么？帅嘛，就是让人烦恼。还得要密码，这种事情交给姚姬。董教官，线索推断，紫荆的超控3号涉及到一些违法实验，现在狂风训练营接到警方委托，对其密钥指令执行进行阻拦。你那边情况怎么样？目前验收合格，且仇恨拉满。我宣布双刃计划正式启动。董教官，白帆待命。解开光盘密码需要多久？怎么也得2个星期。快一点，1个星期给我搞定。这里有小童事故车辆的实验数据，我等了3年，不想再等了。哥，我唱歌好听吗？好听。那我以后天天唱给哥听。陈家川，你到底要惩罚自己到什么时候？
能做吗？随便。总得把这首歌听完吧？你说什么？我记得小东之前很喜欢这首歌，像个大老爷们儿一样，有什么话直说。是，我们之前有一些误会，但是也不至于老死不相往来吧？老朋友嘛，也没啥。怎么着也得把这酒喝完吧？我不跟你喝，不多，就喝2杯，1杯都不行。兄弟，不好意思啊，康峰的师傅你不是挺能喝的吗？啊，不许给我提高峰。行，你酒喝多你说的算，你有理了，行了吧？来，坐，慢。酒量不行就别逞强。你说我不行？我问你，天底下有没有你没怼过的人啊？那是老子在教天底下的人做事。那有没有想过，或者是狂风就没有放弃过你，是你放弃的狂风呀？你这话的意思是，你来紫金集团做卧底，是为我打抱不平啊？我为了救你于水火，你信吗？想都别想。回去吃一片，事情呢明天会更白。你想毒死我？是，毒死你，爱吃不吃，不吃扔了，自己回去。人试试。陈家川，你果然还是那个欠揍的脾气。不过3年了，你也该学会放下了。小童也不希望看到你这个样子。我知道你需要时间，不过我会陪你的。大小姐的密钥收入不成功，直接影响了超控3号的研发进度。下一步计划该怎么办？说方案吧。技术部，你现在是江队长，不是副总，管得未免太宽了。是啊，白总负责安保，能力肯定不低啊。要不你告诉一下穆总，超控3号怎么推进啊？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找到什么了？我找到潜入机要室的贼了。他们是2个人一同行事，一个还身穿保安服，他肯定是那个人。虽然现在人脸模糊，但请大家放心，我让公司的 AI 进行人脸合成，只需要给我2天的时间。我就可以看到他们清晰的脸庞。
这件事是我的问题，我会解决的。一根绳上的蚂蚱，不分你我。不要插手，我会解决。小季，我有话跟你说。小季，把他给我删了。不是，大哥。哎，大哥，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啊！跟你说了多少次，说了多少次，不要跟那个姓白的瞎混。不是我，被那老狐狸卖了你都不知道。你给我听好了，你是我的人，不是他的人。你要是再跟那个姓白的瞎混，我告诉你，你信不信？我把你也删了。神经病！大哥，我这老铁神通广大，办事利索，人脉他要是敢说第二，没人敢说第一。你说的这朋友是他？就这个货，他敢称自己第一啊？大哥，夸张有时候是一种修辞手法。对，我就说妖姬有文化。大哥，现在像他这么会说话的人少见，我能把他微信加回来吗？说正事儿，别他妈傻愣着，赶紧把东西拿出来，一会儿再失效了。哎，妖哥一说，咱必须办。我人脉广，认识一黑客，这里面的病毒插进农苍南的电脑 ，AI 都给他干趴下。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我定的位置，我什么意思？哎，起来，每天我都坐这儿的。你搞清楚状况。好，你敢指我是吧？我生气了。等我把咖啡放下，我跟你说，大庭广众之下的公司要抢这个位置是吧？这件事情上我谈好了。为了一个座位吵吵闹闹的，丢脸死了。我觉得三少说的对，今天这个位置你跟我都坐不了，三少坐。哎，三少，我觉得这个轮椅有失你的气质。来坐。哎，三少，咖啡没拿？干啥？慢慢喝。三少辛苦了，我帮你送件。我吃了什么啊？这是。3年没行动，果然是生疏了一些。抽个时间去挂个眼科吧你。人年纪一大呀，就爱逞强。哎，小心后面有人！怕你无聊，给你解解闷儿。你有病吧？再不胡说八道，我让你今晚不寂寞。程程，农苍南回来了。你有完没完？我这次是真的，我没有骗你。你骗我的还少。不是，怎么样才能够相信我呀？农苍南马上就回来了。我最帅气、英勇、可爱、勇敢的师傅，你就不能相信我这一次吗？你要是折在了农苍南的手上，我丢不起这个人。帮我拖住他。你需要多长时间？10分钟。我一旦离开，就没有人帮你看监控了，自求多福吧。这是怎么一回事啊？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啊。能不能小心一点啊？三少，上洗手间是吧？我帮你。我上完了，我要回去。对，停！哎，靠！有。
哎，对，三少，你这别使劲啊！这我本来就不熟练是吧？往后。咋停了？怎么回事啊？我看看啊，可能是这坏了吧？能修不？能修，肯定是能修的。那赶紧修啊！你还有多久啊？5分钟。快点！你让我快？我快，我全世界最快，你最慢了。哎，这里面都查了吗？好了。哎，三少，这头发挺好看的，这围巾也不错，跟小王子一样。别墨迹了，我还有正事呢。行了，不是，我这腰，这腰断脚真麻，来扶我一下。哎呀，不好意思。我扶你来，我扶你来。哎呀，搞定，收到。三少来。哎，你腰没事了？腰活动就好了，活动就好了。慢走，三少。简直是晦气！让你来上班，你在这睡觉。我才几天不在，纪律松散成这样。去。合作愉快。咋就你不说话呀？一个人孤立我俩啊？喝个酒，费那么多话。你知道他为什么不快乐吗？为什么？因为他不说废话。科学研究表明，说废话延年益寿，老少皆宜。真的吗？老的更有用。那我不能活100岁啊！你看你脸红扑他满嘴跑火车，那发际线，路过个狗都要忽悠2句，你也信？弱智！我放风水，你俩继续喝。我让人都走了，你也不要再争了。陈队长，今天跟我合作，还满意吗？马马虎虎，以后你别拖我后腿，我也不管你的事儿。不拖后腿啊，有点难。你说你嘴这么贫，你不如跟妖接过算了。去哪？回家睡觉。问你个正事。说。小童的资料，妖姬还要多长时间破解？至少3天。
稍等一下，马上就好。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内鬼究竟是谁。这怎么可能？啦啦啦，自己抓自己，嘿嘿，佩服，分手。这肯定是技术部门他们搞错了。我去找他们纠正错误去。好了，三少爱玩，跟大家开了一个玩笑。现在他走了，我们来聊聊正事。现在已经查明大小姐的 DNA 没问题，是当初研发此仪器的工程师做了手脚，盗走了其中一枚芯片，这才让我们的标本无法被系统识别。现在这枚芯片在一个名叫秦博的前任员工手中，而他现在就藏身于香山。所以说，想让大小姐的密钥生效，就得找到这个姓秦的，拿到芯片。对，我们必须派一个人去和秦博谈判。江副总，不然辛苦跑一趟吧。我现在是江。白帆为什么也要找超控3号？阿振，你为什么不想去啊？因为我想留在这里，保护你。我当然也希望你能留在我身边保护我，但是这件事只有你去，我才能放心。如果有一天我做错了事，你还会不会像现在这样，一如既往的站在我这边，护着我？我这条命都是夫人你的，保护公司是我的责任，自然也会保护夫人的。有时候我真想在你这里植入个芯片，让你只听我，爱我。夫人，是你不相信我。不信你，我还能信谁啊？秦魔的背景不简单，注意安全，把自己和芯片都给我完整的带回来。你到底为什么不想来香山？姚杰说明天小童的资料就能破解吗？偏偏这个时候你非要拉我出来。3年都等了，这1-2天等不了。等了3年，所以不想节外生枝。我说怎么开这么久啊？原来是来了个鸟不拉屎的地方。跟你一起出来，运气都好不了。这不带让你心里踏实吗？行啊，那吃点呗。老板，2瓶汽水，1份炒饼，给他1份面，面别加那个葱花跟香菜哦，可以放点辣。好嘞。来了。说实话啊，我们上一次一起行动，你就一点不喜欢？老板，吃的好了没？来了。慢用啊。饿了就先吃吧。人还怪好的啊。兄弟，接着火呗。
兄弟俩打哪儿来啊？公司开年会，让我们来香山踩踩点。哎，哥们儿，你知道附近哪儿还有吃的吗？我知道啊，跟我们哥几个走一趟。兄弟，别拿个刀尖指着人。你们就是这么对待客人的？不礼貌吧？想动他，先过我这一关。白帆，其实有问题。陈家川，哎，睡够了吗？醒醒！我真服了你了，怎么在哪儿都能睡啊？哼，没想到狂风训练营的王牌教官，在路边摊被撂倒了。哼，彼此，你也好不到哪儿去。猎人被狐狸干翻了，你说咱们丢人不呀？我睡着了，你就不知道自救吗？你没有怎么办？哼，你不在的话，我早出去了。那块有工具，走，就这点默契都没有吧？4、2、1，别动！一起冲！一起，顶住！一起。OK。哦，我的膝盖，我的腰啊！不是我的腰，我的腰呀！啊！你干嘛？你别撅屁股呀！哎，对了，你晕倒前喊我什么来着？我喊你什么？我能喊你什么？赶紧走！什么牌啊？这个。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请您稍后再拨。你们看着点吧。您好，就咱们上次吃的特别好吃的那个。朱莉，你看见白大哥和江正哥了吗？白副总和江队长去祥山了。咱们公司那枚被偷走的芯片，在祥山一个姓秦的人手里。出发去祥山。见坏了，都在啊，都在好呀。我看兄弟们也都累坏了，脸都变黑了，太让人心疼了。我们呢就不给兄弟们添乱了，今天就不留下来吃饭了，下次一定。我们先走了。兄弟们，咱们都是打工人，本是同根生，相煎何太急呢？实在是没必要自相残杀。别冲动，是我考虑不周了，不应该让兄弟们白白的辛苦。这样，我可以留下来，我比较值钱。你们要撕票的话，可以先考虑撕它，我留下来换钱。闭嘴吧你！都闭嘴！你们找我做什么？老大，不是你，老大说话呢，你忘了我了吗？咱俩一起喝过酒，
想不起来了。你看你，贵人多忘事啊！你看，那酒吧那天，你想起来没有？紫荆集团到底是要干什么？这不可能，明明就是你。紫荆集团出来的都不是什么好鸟，再给你一次机会，好好说。白帆，别跟他们废话了。他们既然会在路边摊偷袭我们，就说明他们知道我们是谁。不愧是紫荆集团的江副总，眼睛就是毒啊！哎，我现在是副总，是我。江镇白帆，你们是替紫荆集团来找这个的吧？把这个东西给我们，你要什么条件，我们都答应。什么条件都可以吗？对啊，你不妨说说看。我想要紫荆集团在这个世界上消失。兄弟，被辞退了而已，不至于。不至于？你知道紫荆集团对我做过什么吗？老大，时间差不多了，该走了。等我客户验收完这批芯片，我再回来陪你们慢慢玩。看好他俩，走。熟悉的感觉哈。这3年，你除了会贫几句嘴，还有什么本事？切，刚要不是我一番操作，拖延了时间，你早就被撕票了。但是你演技也太烂了，我都看不下去。哎，行，看那人身上。懂了吧？非得是我吗？你不是说我演的不好吗？啊！哎呀，我的头！兄弟，快看看！我头特别疼，要炸了！快帮我看看！哎呀！闭嘴！妈的，给我安静点！这下是真疼了，搞到没啊？没够着，再来一次。靠不靠谱？不是你演的好，你演的太好了，太好了！我这次保证。闭嘴吧你！哥们儿，他手上3、5、7、8、9，他炸你啊！闭嘴！哎，我帮你，你让我闭嘴干什么？腿长嘴还长，你这是在找死！你才找死！走。快走！追！别动！站住！走！追！这个屏幕从外面锁，里面打不开。那你们就在这里边待着吧。对，大哥，那2个人已经被我锁机动室了，您就等着收冰棍吧。哎，不错不错。大哥，还有一件事啊，我们抓了一小姑娘。嘿，小姑娘？对，大哥，这个好，带我办公室去。好呀，大哥。
事吧？我能有什么事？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真恶心。是，祸害1万年。找找东西吧，取暖。我可没那实力让你跟我在这待一宿。有本事你出去啊！要是你冻伤了，穆总还得来找我麻烦是吧？是吧？闭上。你别碰我！你别碰我！保暖吧，晃得我心烦。烦，爱劈不劈？长着一身肌肉还双开门，一点儿不美，疼都忍不了。什么破实验室，连个酒精灯都没有。我看。有病吧？你才有病！你干什么？你恶不恶心啊？不是你冻伤我不得帮你？我警告你，别他妈碰我！不是你冻伤我不得帮你取暖？神经病，脑子有问题，真恶心！冻死你算了，冻死你！小美女，自我介绍一下，我是这个工厂的老板，我叫秦博。别害怕，今天晚上有我陪着你。秦老板，别着急，今天晚上还长着呢。哎，不如我们先喝一杯吧。你还很有情调嘛，小美女，真上当。别睡，我没事。怎么这么虚啊？你不是平常挺能怼，挺喜欢怼人的吗？你怼我2句。闭嘴！睡。哎，醒醒！我没事。陈家川，你知道小东是怎么跟我说的吗？他说你脾气不好，性格倔，一点就炸，还不好哄。你放屁！妹妹不可能这么说。我还听说董小环说希望把我煮出训练营，是你帮的我。你知道他为什么这么说？因为他跟你一样，都他妈脑子有病。这个时候还能说出这话，真是神经病。张嘴，你知道，海兰，等你出事之后，你要找到药剂，把文件破解，替我妹妹讨回公道。少说丧气的话，求你。要说你自己说，我们都得出去，别扯什么扫头不归。陈家川，陈家川，醒醒，陈家川。
陈建川，你醒醒，陈建川！陈建川，来，别是陈建川，打我，跟我打架，对我，陈建川，你别不说话，陈建川！醒了。对啊，怎么样了？密码搞定了没？不着急，你先养病。你说，光盘破解了没？什么都没有。为什么？为什么什么都没有？小东出事那天的资料怎么没了？我要出去。喂！啊！滚开！白帆，我腿怎么了？医生说了，你的腿本来就有旧伤，这次又遭到了重击跟低温，必须要好好的休养。滚！你要是再剧烈运动，很有可能落下终身的残疾。秦博已经被警方抓获，我们赶在警方之前，及时回收了芯片。知道了，下去吧。芯片找到了，计划可以进行了。他们不错，我们主宰的世界很快就要来了。小川，小童的死我深表同情，但国有国法，家有家规，你不听指示擅自行动，你知道这后果多严重吗？我没有办法，我做不到，我做不到让我妹妹小童死得不明不白。我求求你，求求你，让我跳船下去。我说的话你听不懂啊，陈家川！我告诉你，你只要在狂风训练营里1天，就得遵守这里的规则。好，那我辞职。陈家川，你为什么非得这么做？我唯一的亲人死得不明不白，我不做尸检，怎么查出来？你做了1次2次反反复复的做，又能查出什么？让小东安安静静的走不行吗？信了我！
我到底要拿你怎么办？吃，不吃。让你吃你就吃。我说了，我不想吃。爱吃不吃。阿珍，感觉怎么样？你说我感觉怎么样？你知道的，我在乎的是你这个人。我累了，想休息。穆总没什么事儿，回吧。白副总，穆总，这段时间辛苦你们了。公司决定给你们2个放1个月的假，好好休息一下。穆总，不辛苦。20多岁的年纪，正是干事业的时候，怎么能休息？江队长平时习惯独来独往，身边也没有人能照顾他，就要辛苦你帮我照顾好他。穆总，穆总，你怎么就不说句话呢？不在公司怎么查案啊？你查案关我什么事儿？你卧底紫星集团不就是为了查案吗？是啊，我是为了查案，那是以前，我现在不想查了。陈哲川，白思，如果你再不让我休息的话，我就告诉穆姐你的身份。什么狂风啊，你呀，对我来说一文不值。所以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出去！白大哥，你怎么样了？哦，我没事儿。慢点，小心。我今天下午正好有时间，就来看看你们。江大哥怎么样了？他呀，你自个进去看看。我说了让你出去。看吧，脾气还是真暴，看把人家雅雅给吓的。我送你的花，祝你早日康复。哥，祝你早日康复。我小的时候，农仓男恶作剧，把开水浇在我头上，伤口溃烂到反复感染，反复上药。那个时候我以为他永远都不会好了，但是随着时间的变化，还是治好了。你看，现在什么都没有了。
所以呀，江振哥，别人可以放弃你，但是你自己永远都不能放弃你自己，对吗？你看人家小姑娘多通透，你一个大老爷们儿这么矫情。行了行了行了，少说两句。你们两个敢让我坐轮椅？你都快出院，总不能让我背着你吧？哎，白帆，你什么意思啊？你觉得我会让你背我吗？那轮椅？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为什么呀？为什么？因为只有像农苍南那种废物才会坐轮椅，他那种废物才会坐轮椅。我说的有问题吗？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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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妈，对不起，姐姐。说好你说的，不是说好你说了，他不接受。江振哥，庆祝你出院，我们俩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这个总可以了吧？慢一点，第一次都有第一次。小心小心。你家像你一样没人问。少废话，这个是外用的，这个是口服的，这个也是外用的，这两不用说了吧？你什么时候走啊？我一把屎一把尿照顾你的，你就这么感谢我呀？我为什么要感谢你啊？是我要求你这样做的吗？是我求你的吗？是我自作多情。没关系，只要你现在出门，在外面把门给我关上，我就原谅你，谢谢啊。不好意思，我看你们俩挺忙的，我就想给你们做点饭吃。开饭啦！吃吧。吃啊！吃啊！吃吧。辛苦了，瑶瑶，你江振哥最喜欢吃清淡，多吃一点。你白大哥最爱西兰花了。你们不用谦让，如果不够吃的话，厨房里面还有呢。好吃吗？好吃。
我就放心了。好吃，好吃，好吃。来，吃饭吧。不愧是你啊，白大哥，真的很好吃。看起来也就一般嘛。江正哥，为什么你每次跟白大哥在一起的时候都不像你了？是，人帅容易遭人嫉妒，人贵自知。可是我真的觉得很好吃啊，我得多吃点。你喜欢吃的话，我下次继续给你做。那我可以点菜吗？当然可以啊。我想吃可乐鸡翅。哎，别，他上次做的可乐鸡翅，把自己都吃吐了。是啊，我跟有的人比不了，连盐跟糖都分不清。小范，要是吃饭堵不上你的嘴呢，我可以给你吃点别的。行啊，你去拿呀。好，我看你能给我走个3步远看看。我上一次吃这么好吃的饭，还是小的时候过生日，可是时间隔得太远，我都记不清了。已经好久没有人陪我过生日了。下次我们陪你过。真的吗？嗯。那你们可要说话算话。当然了，你江正哥最会过生日了。小东生日的时候呢，他准备了好多的东西，恨不得呢是把整个世界。我吃饱了。刚回国还习惯吗？我其实没在国外待太久，我是大学之后才出的国。在哪上的大学？金北大学。怎么了？没事，你江正哥的妹妹小彤就在那个学校。只不过已经不在了。本芬，送丫丫回去。行了，知道了。
雅雅，过来。大嫂，你害怕什么呀？我这是在关心你。这么晚回来，去哪儿了？我去江振哥家吃饭。吃饭啊？好吃吗？还可以吧。哎呀，你说我不小心，你怎么也这么不小心啊？最近外面不太平，女孩子还是要早一点回家比较好，知道吗？嗯。打会儿。好啊，打会儿。球，球，没一拳准了。坐着肯定没有站着打的好呀。是啊，坐着也挺好，反正站着也累。球，继续。再来一个。干嘛？继续，球。钱都捡累了，歇会儿吧。画个硬点的。还有。给，这个硬。这是小童的书。没意思，我要去吃饭了。
为什么欺负千雅？我没有，是他回来的太晚了，我没有。你吃醋了？我没有。你吃他和江震的醋？是他回来的太晚了，没有，我没有吃醋。我可是在你脑子里，你想什么我都知道。不错。不吃了吧？吕青南，给我倒杯水。11届的吕青南，没说错吧？彭涛，下次做牛排别腌，影响口感。还有那什么，郭什么玩意儿来着？郭磊。郭磊，对，一尝就知道，这个面是你做的，味道不错。12斤。陈教官。我只是离开狂风了，又不是失忆了。你们这个狂风据点弄得还怪好看的。那你回来上班啊？吃饱了，可以走了吧？还打算这么消沉下去？我看起来像是消沉的人吗？啊，都是你，一口都不吃。来，干什么？干什么？来，拐着，出去，走。哎，凡凡。哟，狂风训练营什么时候预算变得这么高了？陈家川，我们又见面了。我希望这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董教官，3年不见，你就不想跟老朋友叙叙旧吗？要是没什么话可说的话，我就走了。家川，你卧底3年，你不打算帮警方也帮小童吗？打算？我打算有用吗？3年前，我想尽一切办法查出真相，就是为了给我妹妹一个公道。你们呢？啊？你们不但不帮我，
还想尽一切办法阻挠我，甚至陈家川，你给我闭嘴！3年之后，我卧底紫星集团整整3年时间，当一切都要水落石出的时候，你又派他过来，你什么意思？紫晶集团的确有问题，但是我们要听从警方的安排，现在时机不一样了。狂风的双刃计划是在警方的带领下，由你和白帆去协助，用技术破解密钥，一定能阻止一场潜在危机的发生。我说好了，不要再说了。你想知道为什么吗？你看看我，看好了。我现在是个废物，看我这腿，我现在是个废人。超控2号的资料已经被删得干干净净，你让我怎么查？小童，危险永远失去他。陈家川，我们还有机会，你甘心吗？陈家川，你该振作起来了。陈家川已经死了，你别来找我。忘情的心事一说，揭开了神秘帷幕，预知到未来篇幅，那些痛苦，感情以爱之名，心之束缚，走不出那深不见底的迷雾，现今早已荒芜，你记得是我们的面目。蓝心致命的字幕，交通了爱与背负。陈家川，你该振作起来了。陈家川已经死了。小童，危险永远失去他。是一种明白，语言还由我来修改，让梦境走到梦外来，真非真心真不对爱。我只想让你成为你，你也让我崇拜的你。漂泊了3年，是时候回来了。
好的，我知道了。这件袭击你的残疾人自杀了，你不觉得这件事情很有问题吗？你在跟我说话？我一个死瘸子，我能有什么办法？陈家川，现在有人要你的命，你还想这么颓废下去吗？我累了，想休息。你要不然呢，在这儿睡觉，要不然就出去，别烦我。陈家川这个人怕是真的要废了。白帆，你一定有办法能让他振作起来。我把我能用的方法都用上了，可他就是油盐不进。我这回是真的没有办法了。他曾经可是狂风最优秀的教官，不可能这么轻易就被打倒的。我已经不敢奢望了。你是了解他的，你们曾经可是最好的伙伴。如果连你都放弃了，那他可就真的再也站不起来了。真相和报仇，这就是我的人生。还有别的可能吗？江战，在我眼里，认命最丢人。有多少痛多少怨，你都好好攒着，我会一并奉还。小桃，告诉哥哥，到底该怎么做？
我来公司只是调查真相的，别自作多情。什么时候变成一个自恋狂了？别拖我后腿。彼此彼此。那天的事情我调查了一下，那个袭击我的残疾人已经残疾了10年，卧床不起。可是偏偏那天他站起来了，而且身手敏捷，力气很大。他一定有问题。我们没能从情报的手上找到操控3号的解锁口令，因此被公司雪藏。而你刚出院就遭人袭击，我觉得这件事情不是巧合。你是说？跟紫金集团一定脱不了干系。大哥，这腿没事吧？大夫怎么说的？还能站起来吗？这个腿，大哥，你这腿没事吧？大夫咋说的？你放心，大哥，你要没那弟弟绝对给你守灵。怎么说话呢？记得叫我一块儿。别贫了，说正事儿。大哥，你交代我的事情我都调查清楚了。袭击你那个残疾人果然有问题，他参加过一个医疗组，这个医疗组的负责人就是穆杰的助理。江总好。看你最近总是加班啊，怎么？公司有新业务要忙？江总，你是在跟我说话吗？之前那个项目需要收一下尾，就加了一会儿班。哦，注意身体。我最近就是因为加班加太多了，身体最近有些不舒服。那我帮您调理一下。算了，不太合适吧。要不然你今天下班来看我办公室？好，那我晚上来找您。我快到了。办公区的员工除了穆杰的助理之外，已经全部下班了。保安巡逻的间隙是1个小时，你有45分钟。别把事情搞砸了，才急。亲爱的教官，你能拖住助理吗？不需要你操心，管好你自己。我也不想操心，但是你的成功与否，决定了我的行动成败。哎，需要我教你怎么跟女孩聊天吗？别说那些没用的。我搞不定你，我还搞不定他吗？你别被他搞定了就行。能搞定我的人还没有出生。喂，怎么还是人了？闭嘴吧你！江副总，你说什么？江副总的心跳得好快啊！让我们来检查一下。助理，咱们这个检查还需要多久？喂，江震，你那边什么情况？那个白副总好像快回来了吧？
我把门锁了，不用管他。我头有点晕，我想睡一会儿。你现在就这么虚了吗？我不比你强。强？那我今天看看江总到底有多强。我发现这抽屉里头有个夹层，这里面什么都没有。那你去别的地方找找。是这是里，还是这是里？哎呀，肩疼，你帮我按呗。好啊，按摩。也是治疗的一种。到底多久能好？快了，这就顶不住了。行了，马上就过来。应该是我让江副总你着急了。江副总，其实我早就喜欢你了，只是碍于穆总，才没有表露出来。我最不喜欢那个白总了，每天花枝招展的，好像谁都会被他吸引似的。江震他什么意思啊？说谁花枝招展呢？你让他把话给我说清楚。我就喜欢你这样的禁欲，让人想要打破你的冷静。还要干什么？江震，你为了潜入紫金集团卖身给了穆杰，那是逼不得已的。你可不能为了一些不确定的消息把自己又给卖了。少废话。哟，毛茸茸，皮手铐，就这点我不行。白帆，够了！我看看还有什么道具。白帆，我不会来晚了吧？白帆，你干不干正事儿？就这么点时间，错过了一场好戏。哎，借过一下，我看看。10个 G 的资料，怎么考那么多？虽然这些人都参加了医疗组，但整个医疗组都没有违规的行为，这不看得寂寞。为什么不行？三少，你冷静一点。江震，走了。好，来，你给我好好解释清楚。我为什么就不能参加启明星计划？三少，这是穆总的决定，我只负责执行。反正你负责执行，你就把我名字给加进去呗。我没有那个权限。你不是说你负责执行吗？我现在就要你立刻马上执行。三少，我最后再说一遍，这是穆总的决定。如果您有任何异议，请您去找穆总。转什么转？等我站起来，第一个把你开了。哎，三少，最近忙啥呢？哎，三少，最近好像很少在公司啊。你们想干嘛？当然是关心你。你这腰还没好啊？你跟这江副总的腿都已经利索了，
要不要把医生介绍给你？不用，行，我很快就能站起来了。哎，听说朱莉把你加入什么启明星计划了？哎，你怎么知道？那个启明星计划到底是什么计划？这计划和你们正常人一点关系都没有，问这么多干什么？好奇。好奇你就去问大嫂，她知道的比我还要多。还得问大嫂，不会是你不敢说吧？行了，激将法在我身上不管用，我打死也不会说的。你们要是非得逼我，让你们一个个吃不了兜着走，滚一边去！他这个包我好像在哪儿见过呀。果然，全部医疗组成员都有这个疤。喂，小姐，我给你发一张图片，你帮我查一下跟这个疤有关的线索。今晚再约个时间，跟妖姬碰个面。今晚我们还有其他的事呢。穆总让你今天晚上整理出来。这是后天开会要用的文件，我明天做可以吗？那白大哥和江副总他们，干好你自己的工作，你管人家干什么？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雅雅，生日快乐，生日快乐，雅雅。你们还记得？当然记得。哎，吃什么？烧烤。生日快乐，生日快乐。我希望以后每一年的生日都有江正哥和白大哥陪我一起吃烧烤，会不会有点贪心？只要你不嫌弃他，以后每个生日我们都可以陪你过。你更遭人嫌弃吧？放心吧，我陪你。第二个愿望呢？我希望我们每个人的梦想都能触手可及。第三个愿望是什么？第三个愿望是不能说的，说出来就不灵了。没关系，不管你许了什么愿望，我都会帮你实现的。谢谢你们，我的愿望一定会实现的。我希望明年我过生日，也可以是我们三个人在同样的地方吃着烧烤，看心情吧。白大哥，江大哥，谢谢你们今天陪我过生日，来，我敬你们一杯。干杯！干杯！生日快乐！
从小我妈就不愿意给我过生日。小的时候，有一次，我偷偷把别人扔的蜡烛捡回家，不小心把我衣服烧坏了，我妈就把我打了一顿。后来我妈去世，我亲爸把我接回农家，根本没有人记得我的生日。这么多年，我的生日一直都是我自己过的，在国外更是。我真的没想到，今天你们可以陪我一起过。别担心，以后呢，你不会再一个人过生日了，有我们2个朋友陪你，我会像哥哥一样陪在你身边。就是嘛，日子长着呢，今年、明年、年年，我们都在一起过。好，干杯！一起过。干杯！怎么了？我在想农苍南的事儿。农苍南？我发现农苍南一直跟奇奇怪怪的人有联系。他前几天失踪了好多天，这次一回来，脖子后面就多了一个疤。他虽然对我不好，但是他毕竟是我同父异母的弟弟，我还是有点担心他的。你挑吧，你先挑。行。这个好吃啊，再来2个培根吧。就这些。哎，老板，少油少辣。大哥，根据雅雅提供的线索，我查到所有医疗人员都参加过一个医学实验。这个医学实验是有些人暗地里操作的。什么实验？我不知道，但是有人知道。谁知道？本城的消息中间人王爷。王爷，传闻他是个很神秘的人，都没有人见过他，连是男是女都不知道，只知道他手段狠辣，富可敌国。告诉你们个好消息，我打听到王爷这几天要来这间酒吧开 party， 但是他是会员制的，我们都混不进去。看来只能想办法混进去了。怎么混啊？我有办法。东西带了吗？带了，但是带这个干什么？就是哎，干什么呢？过来。白帆，你干什么？放心，只会让你变得更甜。你说什么？雅雅，上！哎，干什么？哎，要把它弄我脸上，你死定了！哎，白帆，你整天算计我，哼，那多舒服呀！你这整天顶着一张苦瓜脸，还不给你补水吗？我不需要。这都是为了你好。哼，儿，你别说话，睡觉了。怎么非得是我？你花容月貌，不让你装扮一下可惜了。总不能让雅雅上吧？为什么不能是？不然我让她试试。我这么有男子气概是吧？很容易露馅。你跟我比慢吗？我观察了这里的情况，走廊里的人都好控制，包厢的安保应该不会像门口那么严格，所以我们以谈生意的名义混进去。我控制保镖，你控制王爷，逼他把情报说出来。走。到
授看我手势。我是总指挥，我是你教官，前教官。你们是干什么的？我们是，你说，你们俩怎么才来啊？你们是来给王爷表演才艺的吗？是，我们是来给王爷他老人家表演节目的。老人家，你是在说我吗？你怎么没告诉我是个女的？我也不知道呀。怎么办？老少皆宜，男女老少都喜欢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王爷。嘴还挺甜，不过拍马屁算什么才艺啊？你们还有什么别的本事吗？角色扮演，我扮演一个孤单的特工，前来城堡营救被坏人给挟持的公主，而她是前来阻止的蛇蝎美人。经过一番激烈的战斗以后，我们把公主您救回了我们的身边。够刺激，有意思吧？听着不错，不过我不喜欢太刺激的。别王爷，其实我们也有不刺激的。说来听听。唱歌跳舞脱口秀样样精通。那这位别致的姑娘，你会什么呀？她会胸口碎大石。这个我喜欢。这给您放到压轴了。我们先来一个歌舞表演。啊巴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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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爱恨就在山间，举杯。狂风训练营的陈家川，白帆。原来您早就知道我们。我可是本城的消息之王，你们也太小看我了。对不起，王爷，我错了，我们也没有办法。我们最近在调查一项非法实验，我们需要您帮我们找些实验情报。就为这个？就为这个？这种除恶扬善的事情，直接向我开口，不就好了？没想到今天还挺顺利的。有次让我做这种事，我弄死你！女装只有0次跟无数次。看什么看？王爷给的这些资料表明，这些人一直在做脑机接口的事。夫人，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张副总怎么会想起送我花啊？要不要先喝一杯？
你就是来找我喝酒的？也可以有一些别的，比如说，那要看夫人想要什么。我想要什么，江副总就能给什么吗？不妨说出来听听吧，或许可以呢。或许。夫人，酒醒好了，不先喝一杯吗？来，干杯！把眼睛闭上，有东西要给你。好看吗？很美。阿珍，你对我是真心的吧？我人不是已经都在这儿了吗？还需要证明什么呀？雅雅，白大哥，今天的菜我买好了，你要给我做什么好吃的？听你的。行，那就做几个我拿手的呗。来，我帮你。白大哥，上次我跟你学的那个葱油拌面，我回去试了，觉得还不错，我拍了照片给你看。我看看。你看，卖相是不是不错？你往后翻，还有别的呢。啊。还有一个辣椒炒肉。白大哥，哎，你说做可乐鸡翅到底是应该放生抽还是放老抽呀？白大哥，哎，你再说一下。我上一次做的时候，我看他们说放生抽，但是我放生抽又感觉颜色有点不太对。但是如果我放老抽的话，又害怕做出来会太黑了。你说到底应该放什么呀？都行。哎，这可以。白大哥，今天你休息吧，让你尝尝我的手艺。哎，不是，我来嘛，我来嘛。不用，你就坐在那儿。要不要先去洗个澡？等我。
这就是你来的目的，是吗？江震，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吴姐，这些都是真的吗？我早就知道你接近我是为了利用我，但我一次又一次的给你机会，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你知不知道，用残疾人做脑机接口的实验是非法的？那些人都是自愿的。夫人，自首吧。阿震，你刚说过会一直保护我的，这一切又不是我做的。吴姐，我真的没有想到你是这样的人，这么没有底线的人。那你呢？利用我的感情接近我，你的底线又在哪儿？那我问你，你知不知道操控3号研究的意义是什么？你脖子后面的疤，是不是利用脑机接口控制残疾人留下的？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吴姐，不要再执迷不悟了。我知道你不是这样的人，我们现在回头还来得及。那你告诉我，怎么回头？只要你想，我们就可以。那我想跟你走，我们一起离开这儿，一起逃得远远的。逃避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现在就只有你能救我了，我求求你，救救我吧，好不好？对，你从一开始接近我，就是为了调查紫荆集团。你们所有人都是在利用我，你们从来都没有爱过我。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我说了，不是我做的，你为什么不肯相信我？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好，我证明给你看。白大哥，这顿饭好吃吗？我觉得比上一次长进很多，好吃。好吃。那你最喜欢吃的土豆炖鸡块，你一口都没吃。这不远吗？放得远。吃。白大哥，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没心事，我都吃了，有什么心事？你是不是在想江震哥？都这么晚了，江震哥还没回来，他去干嘛了？他去找穆总了。大嫂。白大哥，有些话我一直不知道怎么开口，但我觉得我还是要提醒你们一下。大嫂她不像看上去的那么简单，你们一定要多加提防。提防？吴姐，你疯了吗？阿珍，你到底有没有爱过我？别挣扎，交给我。
白大哥，你跟江振哥最近是不是在调查什么事情？不跟我说也没关系，不管你们在做什么，我都会帮助你们的。放心吧，江振哥那么厉害，他一定不会出事的。你是不是特想知道操控3号到底是干嘛的呀？它是脑机接口芯片，我们把它装在残疾人的身上，就能让他们靠意念控制使用自己的肢体。你腿之前不也学过吗？你更应该清楚呀。肢体可以恢复，但大脑却被你控制。你操控他们去自杀，去杀人，甚至派他们来杀我。哼，那不是针对你的，别往心里去啊！你理直气壮的来找我问罪，你倒是绝口不提你利用我、欺骗我、玩弄一个女人的感情。江震，你到底把我当什么了？我承认，如果伤害了你，很抱歉，但是你犯的错也要负责。负责？凭什么？靠你找的那些废纸吗？我劝你回头。回头？好啊，那你带我走吧，我回头。哎呀，江震，我劝你好好看一看你身边的人，到底是敌人还是朋友？什么意思啊？你真的以为农千雅被绑架是那么简单的事吗？你也太小瞧我妹妹了吧？莫雪，你别以为你说这些就可以把罪行推到雅雅身上。雅雅，雅雅，雅雅，叫的还挺亲密的。我劝你最好好好看清楚他到底是什么人吧。怎么这么晚回来？江大哥，雅雅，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们？你说什么？雅雅，你被绑架的事情是不是你自导自演？不是，你在说什么呢？大晚上回来说这么奇怪的话。绑架的事确实是我自导自演的，但是我没有别的办法了，我不能回农家，因为我知道了农家最大的秘密，我大哥其实根本就没有昏迷。不可能。他的身体虽然动不了，但他的意识是清醒的。紫金集团最开始研究脑机接口，就是为了我大哥。他因为生病瘫痪在床，为了站起来，所以开启了启明星计划。虽然经历了失败，但是最终他还是获得了意识传输技术。什么意思？我大哥使用意识传输技术寄生在我大嫂的脑子里，而躺在床上的不过只是一具躯壳。那我想跟你走，我们一起离开这儿，一起逃得远远的。我求求你，救救我！所以，那是他在向我求救。
于心不忍了？如果他是背后那个人的话，我还能说服自己是为了正义感，但他也是个可怜的受害者，这让我难以心安理得。论迹不论心，我们只不过也是凡夫俗子，扒不开他的脑袋，认清哪些是他做的，哪些又是农苍青做的。你说，科技这种东西，有时候还真的让人恐惧啊。如果有一天我被控制了，你一定要直接杀了我。几岁了？幼稚。天终会亮，一切都会过去的。我偷看了木姐最近签字的文件，发现公司有一大笔资金不知去向。我去套了技术部总监的话，操控3号的计划仍然停滞不前。难道公司又在通过不法手段进行实验？你记一下资金流动的账号，我让江震去查一下。好。都安排好了是吧？待会儿安排他去。好。三少，今天造型做得不错啊！哎，给我一边去！没看见我忙着呢。忙啥？我帮你啊。大哥，我是真有事，我要去上洗手间。洗手间大老爷们儿你还害羞？我推你去，来。哎，行，我和你说实话吧，我要去参加启明星计划。你大嫂同意了？她倒是不想同意，但是被我撞上了。撞见了，那就是实验是在公司做的。哎，你怎么知道？啊？哎呀，你就别问这么多了。大嫂给我下了封口令，我要是管不住嘴，我会被她踢出这个计划的。行了，我走了。如果农苍南没有说谎的话，那进行实验的地方一定是在公司。我怀疑公司那一大笔资金就是用在了启明星计划上。所以，现在操控3号的芯片到底在哪儿呢？经过我的排查，只能是在公司研发中心内部。自从上一次雅雅解锁操控密钥失败之后，就再也没有人去过研究室。所以，今天晚上我们要去探个究竟。我跟你们一起去。不行，那太危险了。你忘了吗？解锁芯片需要我的 DNA。别犹豫了，我们今天晚上就行动。我跟雅雅负责潜入，你留在这里做技术支持。你们注意安全。海帆，一旦出现意外，你尽快撤离，不要试图救我和雅雅。可没有这规矩。听我的，你留在这里对我们帮助更大。白大哥，你一定要多加小心。小问题，祝你们好运。操控3号的研发已经完成，很快我们就会苏醒。等到我们身体恢复以后啊，这个世界就彻底改变了。老农，看在我们这么多年夫妻情分上，等你恢复了，
你能不能把我放出去啊？你还真是傻的可爱呀！你可是我的老婆呀！老农，你放过我吧。我每一天都很辛苦，我只要一睡着，那些残疾人就会过来找我复仇。我太累了，你放我出去吧。我已经1年多没有睡好觉了。老婆，放心吧，我会永远陪着你的，保护你。老农，我求求你，你放过我吧！我求求你，你放过我吧！我再也不想在这里了。别犯傻了，你永远都只能跟我在一起。进门右拐，绕员工办公区。一切正常，你继续观察。江震，你有感觉到什么不对吗？你发现什么异常了吗？你们太顺利了，一点意外的事情都没发生。江大哥，怎么了？瑶瑶，要不我们再考虑一下？可是我们已经走到这儿了。万一这是个陷阱呢？江大哥，超控3号芯片一旦研发成功，后果不堪设想。我们必须马上拿到实验数据，才能阻止最坏的结果发生。江大哥，来不及考虑了，我们必须马上动手。江震，你怎么想？白帆，我想冒险试一下。我查看了所有的监控视频，没有发现任何的问题，但是我还是不建议你们继续前行。白帆，做好撤退的准备。5分钟之后，我们要是没有出来，无论发生什么，你尽快撤离。明白。走。白帆，快跑！你们2个今天谁也别想走。农千雅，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还有你江震，你们就等着吃牢饭吧。农苍南，你知道参加启明星计划的后果吗？后果？这就是后果。我站起来了。你去搜一下最近的新闻，一个残疾人瘫痪数年，突然拥有了行走的能力，他却选择从楼上一跃而下，摔死了。而他生前就参加了启明星计划。一旦你参加了启明星计划，不光是你的身体，甚至是你的意识，都会被这个芯片操控。大嫂，他说的是真的吗？苍南，你可是老农的亲弟弟，这些手段怎么会用在你身上呢？那他为什么让你参加启明星计划？农苍南，你是大哥的亲弟弟，也是我的亲弟弟，唯独不是他的亲弟弟。苍南，我们血脉相连，无论你发生什么事，我都绝对不会放下你不管的。现在这个女人让你参加启明星计划，就是为了用芯片控制你，再利用你对付我。如果我们都出事了，那这个紫金集团会是谁的？好你个木杰，你竟敢算计我！苍南，我没有管理公司的能力，我也绝对不会跟你争抢董事长的位置。紫金集团只能是你的。千雅，之前还真是我小瞧你了啊！把木杰给我抓起来！
狂风训练营的陈家川。是时候让我面对面好好的聊一聊了。董子清，大哥，苍南，废物！雅雅，没想到我还能站在你面前吧？雅雅的 DNA 加上秦博身上的芯片，我已经成功破解了超控3号。现在你们谁都威胁不了我了。多行不义必自毙，我劝你尽快收手。收手？我即将开启一个伟大的时代。我为什么要收手？因为你磨灭了人性。人性？把人给我带上来。白大哥，你亲口跟我说我抹灭了人性。好，我现在看看你的人性。龙千雅、白帆，你从他们2个当中给我选一个出来，你选谁，我就让谁活。如果你不选，他们都得死。董藏起，老子一定要杀了你！好啊，我数3个数，啊，3、2。陈家川，凡不要，我不需要你做选择。放开我！雅雅，雅雅，放开我！我以为今天会是一场好戏，既然你们都不选，那就让我来帮你们安排吧。陈家川，哎，白帆，快小心，别动！上次演习出了事故，被别人俘虏，都不知道逃。那你说那种情况怎么逃呢？那我告诉你怎么逃。我们可以先诱敌深入，然后再扰乱他们的阵脚，之后随机应变。腰好疼。白帆，保安兄弟，快受不了了，他得去医院，真的得去。得去医院，这可蛮严重的。救丫丫。
早点听话，也不至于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小时候，我妈和苍南都嫌弃你，我可没有。大哥知道你从小就聪明、好学、有上进心，是我们农家基因养成的好胚子，最像我了。所以自从你上学开始住校之后，每次需要学费、生活费都是我亲自去送。这些你都记得吗？我一开始以为你是疼我的，那为什么要在你开启实验的时候要让我坐上那辆实验用车？要不是遇到了小偷，要不是他碰巧坐上了那辆车，我早就是你阴谋下的鬼了。正因为你表现得非常出色，让我刮目相看，我才毫不犹豫地决定，我要让你接我的班。今后农家所有的衣钵，我全都给你。你的 DNA 是我亲自输入到超控3号系统里的，将来超控3号就是我和你，我们兄妹两个共同的结果。我们将为人类开启一段全新的世界。今后我就是国王，你就是女王。不过在这之前，你要配合我，完成我的计划，怎么样？我呸！做你的春秋大梦吧！龙千雅，你以为你做了什么？我这么多年躺在这儿，我不知道吗？你假装自己被绑架，让他们两个主动帮你，你一步一步帮他们给我的计划挖坑，想让我的计划流产。龙千雅，你高尚啊！你为什么现在还不明白？我和你根本就不一样，我对他们都是真心的。真心的，好，真心的。如果江震要是知道他妹妹是因你而死，如果白帆要是知道你并不是一个可爱的小女孩，你的真心还有用吗？啊！你自己看清楚，龙千雅，你觉得他们还会在乎你吗？不要，不要！雅雅，我们才是亲兄妹，我才是你亲大哥，他们都得死！不要！害怕了？他们马上就要进来，怎么样？我要不要把你的故事讲给他们听？怕了？别害怕，你放心，哥哥不会这么对你的。我现在就让你看看超控3号真正的威力。杀人吗？没意思，有意思的是操控人。你要干什么？看。白帆，喂，白帆，你没事吧？白帆，白帆现在是我伟大事业的一部分，也是我忠心的侍从。你这个畜生！雅雅，这出好戏
可要好好欣赏。我才是你秦大嫂！你干什么？过来，范峰！啊！大哥，怎么不高兴了？心情不好？谁惹你了？告诉小弟，小弟帮你收拾他。我大哥都消失好几天了，也不联系我，不知道是不是出事了。你这属于分离焦虑，要不然找几个人陪陪你。滚一边的去！得嘞。不都说不要了吗？是我。大哥，别转过来。好，我最近被紫荆集团的人跟踪了，你找个地方让我躲一天。交给我吧。张震，你为什么背叛我？白帆呢？他很好，跟我一样好。莫姐，你还要继续这样助纣为虐下去吗？我从头到尾有过选择的机会吗？就像今天，必须要把你带走。慢着，他是我的人。王爷这下是打算公开和紫荆集团作对了？人，我今天必须带走。你是不是要代表紫荆集团正式与我翻脸？带走。臭娘们！既然王爷已经把人带走，那就把他好好藏起来，别再让紫荆集团找到他。王爷带我绕了一大圈，看没有人在，才把我送过来的。这是紫荆集团非法实验的证据，白帆也有功劳，也有其他人的帮助。你找死啊！这还不跑？龙苍胆，没关系啊，你随时可以把我供出去。你把我当成什么人？这是紫荆集团利用残疾人进行非法研究的证据。我是人，不是畜生。我不管你是要交给你们狂风训练营还是警察，总之不要再让他们进行这项试验了。看着太难受了。你放心吧，我会把它交给警察的。你没有直接参与犯罪，现在又有立功表现，不会牵扯到你的。无所谓，要是紫荆集团没了，我又不会赚钱，没准吃牢饭也是一条出路，起码饿不死。龙苍胆，没想到。总之，多谢了，总教官。我想请您批准一件事情。请讲。陈家川申请归队。批准。陈家川申请营救白帆。我知道你救人心切，但此事已有警方介入调查，我们要相信政府。董教官，
我在带着郑俊离开紫荆集团的时候发过誓，不会丢下我的兄弟一个人。我必须要去救他。好，证据我会交给警方。至于白帆，你自己把握。您放心，我只救人。有困难随时联系我。现今早已忘我，你记得是我们的面目。来信致命的字幕，交通的爱与背负，这惊险的每一步，我走的义无反顾，救赎我的幸福。别再虚伪谈情说爱的伤害是一种明白，语言由我来修改。天亮就是明白，你说过的，满怀希望就会走向疲惫，我信你。真会真心真不悲哀，我早已逼在诡异的情怀，在无尽的深海，音乐还要束缚抛弃以前我一直在躲，在藏，直到无路可走，才问他该如何面对你，面对这个世界。你说的对，漂泊了3年，是时候要回来了。我们等你很久了。白帆，喂，白帆，心疼啊？啊？我已经给他做了全新的升级，他现在是最完美的母亲。陆苍青，你这个畜生，你还是人吗？无所谓呀，啊？小白，白帆，上！命运的手，我们牵着黑夜降临，我们在独鸣，未来的路正好。
对不起，哟，谢谢师傅。I find 说什么丢人，他永在丢人。有前程，速动而慢啊，一步。没断从来不从来你就喊，明知道的躯壳，人群的一切，他喊故事。拖着一场自由小剧，若是眼中会散去，把永恒赐给记忆。愿长青草，一路往北，好你。等到黑夜漫长，爱过风浪，直到后来。就让命运伸出小死角，多变成真。让我自由奔放，他自更大，月光中好，我来。啊。废物，真是废物。输了，你请客。看什么看？别忘记扣子。我看见了，来，我给你系。你有病！你这你不让买吗？我帮你系。还有我帮你系，不能系。你还真是老当益壮呀，身手不减当年。比你要好一点吧？你是未老先衰。
你过来。如果你不想当孤寡老人的话，你可得珍惜珍惜我。像你这种怼天怼地的性格，我可能是你这辈子唯一的朋友，唯一的。那我可太稀罕你了。哎，你每天交际这么广，也不见你朋友比我多呀。你知不知道什么叫看破不说破啊？啊？我只知道打人不打脸。哎，你干什么？干什么？你不是想改变吗？给你加点糖，帮一下你。有病啊！你明知道我不喝糖，你非要往里边加糖。我靠，这糖更多！白帆，你是不是有病啊？我真受不了你了！你每天给我搞这些东西有意思吗？你是小孩吗？哎，说话了！哎，你有没有看到红光？是，公司要炸了。白帆，有意思吗？哪儿来的红光啊？昨晚没休息好吧？神神叨叨的。白总、江总，莫总让我叫你们去开会。走吧。二位觉得怎么样？我没有问题。我也没问题。那行动呗。走呗。你是龙千雅？你聋啊？你知道我谁吗？雅雅，雅雅，上一次我看到了流星，我给你许了个愿望。这个愿望我现在就想告诉你，这一辈子我不会再让你受到任何的伤害。来，你先来。然然，以后谁敢欺负你，你告诉我，我一定收拾你。有我在，没人敢动你。看到江澄就痛快痛。哎，刀不是这么拿的，我告诉你怎么拿。江大江澄，救救我！江澄，救救我！江澄，我打电话。哎，爸爸，我在。这么认真，考大学啊？你以为谁都像你不学无术？存在与时间这么深啊？考研啊？我想怎样？走吧，我们一起去吃饭。走吧，吃什么呀？烧烤吧。烧烤，烧烤好吃啊！走啊！快点儿！白大哥，这个苦菊对身体很好的，
你怎么不吃呀？白大哥。小童，我吃苦菊过敏。小童是谁呀？对啊，没听你提过呀。小童是谁啊？白大哥，你还是叫我雅雅吧。江战，你有时候有没有感觉，这个世界有什么不对？有什么不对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感觉怪怪的，好像跟雅雅有关系，但是我又想不起来什么。哎，好了好了，我看你怪怪的，雅雅能有什么问题啊？别想太多了，放轻松，别疑神疑鬼的。白大哥，我感觉你脸色好像有点不太好，我送你回家吧。我没有问题。可是我感觉你脸色真的不太好，走吧，我送你回去。不用，我一个大男人怎么能让你送呢？是吧？走吧。雅雅。好看吗？好看。我也喜欢。我跟大哥虽然同父异母，但我们毕竟是亲兄妹。我会照顾好你的。雅雅，你看到你白大哥了吗？没有啊。穆总。啊？你看到白帆在哪儿了吗？不知道，我不知道。白帆经常在外面惹事，我担心他，我得尽快找到他。怎么，离开了我就回不了家了？哎，别贫嘴了，我有正事跟你说。哎，你记不记得那天吃饭，你提过小童的名字？不是，谁是小童我不认识。你这一天天的，哎，不是你是不是没休息好发癔症来着？不是你真的记不得了吗？小童，你说的我跟小童有什么似的？我心里只有雅雅。好看吗？好看。你也觉得不对劲，是不是？这个世界是假的，一切都是假的。你带我走好不好？你是不是对我做了什么？真，你说过你会帮我，所以你一定会帮我。我什么时候说过要帮你了？你在说什么？你心里是有我的，所以你得帮我。我们两个一起逃，我们一起离开这儿，一起逃得远远的。现在就只有你能救我了，我求求你，一起逃离这个世界，好不好？逃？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我不能说，说了我会死的。你不说我怎么帮你啊？
大嫂，你想吃什么？我给你点呀。陈家川，你疯了吧？你刚叫我什么？江震啊？不对，你刚刚叫我陈家川。幻听了吧你？你之前说过雅雅有问题，什么意思？不是我什么时候说过雅雅有问题啊？你到底怎么了？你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吗？你要是最近没休息好，你就多休息。放心，公司有我啊。我问你，我们为什么来这家公司？那还有，我们为什么要偷一张什么内容都没有的光盘？不是，这不就是为了……小童到底是谁？为什么你可以脱口而出他的名字？为什么我家沙发下面会有一张女孩的照片？为什么我觉得他很熟悉，却对他一无所知？白帆，我们到底是谁？白帆，你在下面干嘛？快上来呀！白帆，不要上去，不要上去，这些都不是真的，相信我。白大哥，你怎么不听雅雅的话了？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我经常听小童提起你，那个时候我就想见你一面，直到你那次把我救出来，我就想把你变成我的。谁是小童？谁是小童？白帆，你为什么不帮我？为什么眼睁睁看着农苍青折磨我？农苍青，你在说什么？我不想待在这儿，你带我离开这儿好不好？带我走。他经常跟我提起，他有2个很宠爱他的哥哥，不过这都不重要了。你们已经是我的了。好，等我们把事情处理完，我们就过来帮你。你从一开始就没有爱过我，你从一开始就是在利用我。你们所有人都是在利用我，你们从来就没有爱过我。白大哥，你马上就不会失望，也不会伤心了，你会像以前一样爱我的。你，我，江振哥，我们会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一家人。乖，去做你该做的事。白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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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醒醒！想想我们是谁？
我也拥有了永远都不会背叛我的一家人。雅雅，雅雅，白大哥，你不喜欢雅雅了吗？明明只要注射芯片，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的。雅雅，你不能再错下去了。可是，我只是喜欢你，我有什么错呢？雅雅，喜欢不代表可以摆布我们，操控我们。虚幻的爱那不是爱，你知道吗？从小到大，我都习惯了自己一个人。爱对我来说是奢侈的。直到遇见了你们，你们给了我全部的温暖。我享受跟你们在一起的每一分每一秒。我们回到那个世界，永远的幸福的生活在一起，好不好？雅雅，有头是你害死的吧？不是咱学校这鸟不拉屎的地儿是不好打车，车我已经给你叫过来了，你到哪儿了？我奶茶你带了吗？带了，又得帮你叫车，还得帮你带奶茶，快成你妈了我。哎呀，你最好了，谢谢你把车借给我。没事儿，我哥公司的车他给我弄的，又不是你一个人有哥哥。哎，我看见你了，这儿，雅雅。哎呀，好了，妈拿着，谢谢。去吧。好。哎，你干嘛？我走了。拜拜，好好过周末啊。
只是把我的车让给他。小偷，小偷，我不知道会出事。小偷啊！小偷，对不起。真的对不起。既然人不是你害死的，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们真相呢？我害怕失去你们。我真的把你们俩当成哥哥。让我们回到那个世界好不好？不想失去你，我们一起回到那个虚拟的世界，好不好？大哥，求求你。没关系，没关系的，我不会再让你们难过了。为了让你们留在那里，我设计了芯片。一旦意识空间被摧毁，我也活不了了。这惊险的每一步，我走的义无反顾，就是我的幸福。但是在意识空间的那段时光，是我这辈子最快乐的时光。语言该由我来修改，让梦境走到梦外来，真给真心真不被我好想我早已再跟你们过一次在无尽的深海，音乐还有书画透进来。哎，姚记哥，从今往后这间酒吧也有你的一半了。你看，要是没有我大哥，我哪能有今天？那是。你记住啊，以后这间酒吧不允许再有乌烟瘴气、违法乱纪的事儿。我妖姬从今天开始要做一只正经的鸡，生意也必须是正经生意。妖姬哥，你放心。现在我也洗心革面，重新做人了。记住，正经。哎，好嘞。在狂风训练营的协助下，警方成功破获紫金集团借脑机芯片技术危害社会一案。脑机芯片技术让很多肢体残疾的人重新获得了行动的能力。科技应用到正确的方向，才会造福人类。喂，姓白的，我聘请你当我们紫金集团的执行总裁。哎，先别挂。如果你不想干，就帮我问问姓江的。不行，我哪会管理公司？你们不能丢下我不管。当初我和他们争，只是想从他们手上弄点零花钱，我哪想到最后紫金集团会落到我手中。
这件事你们得负责到底。唉，以前总盼着董教官退休，替他执掌卧龙餐厅，彻查风云。现在做的全是买菜、记账、鸡毛蒜皮的事儿，根本就不像我白帆做的。你没被超控3号夺去意识，就已经很幸运了，你就知足吧。你要有时间，不如多想想，等我下次来这儿，你怎么招待我？哟，瞧把你给弄的啊！二位，接下来有更重要的任务交给你们。是。你好，你好，我来应聘。好的，给我吧。我跟你说啊，俺老妈毛病你得改，少说2句吧，跟老妈子一样。够了啊！看什么呢？走吧。没什么，走吧。